店长，我们不是在网咖吗？太夸张了！哎，这个超好用的，感觉跟钱柜差不多哎。这太夸张了吧！现在网咖送餐还用机器人送。Hello， 大家好，我是妮雅，今天呢要来开箱度假饭店喽。哎，请问你刚刚是说？哎，没有啦，今天呢是又要来开箱网咖了，而且这间网咖呢是位于我的家乡凤山北半球电竞馆。那这间网咖呢非常非常的厉害，因为呢它结合了 KTV、电影 Netflix 啊、DC Plus 看到饱，还结合这个饮料自助吧，你有20多种饮料可以随便你选，随便你用，有这么爽？而且重点呢是它还有帅哥店长，这就厉害了吧？对，我不知道到底长什么样子，那我们就赶快进去看看吧 ，Go Go！ 哇塞，这个也太漂亮了吧！这是咖啡厅吧？你们看菜单，这完全就是网美咖啡厅才会有的吧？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传说中的帅哥店长吗？对对，你好你好你好。你平常都穿这样子，然后在这里接待客人吗？只要是客人进来，我们都要盛装打扮，让每一个客人有宾至如归的感觉。太辛苦了吧？怎么这么不一样的网咖？因为刚走进来，真的感觉像来咖啡厅的感觉。因为我们当初设置有特别选定在咖啡店旁边，网咖也可以经营的像咖啡厅一样，很干净、明亮、舒适。我们的经营理念其实就是以人为本，有吃喝玩乐。我们有20多种的现做料理，有20多种的饮料喝到。而且我听说还有结合这个 KTV 的功能哦，那 KTV 是只有在包厢里面才会有吗？包厢里面比较有个人的空间，我们希望客人进来消费，玩玩的时候是很娱乐的出去。想问一下店长，你平常穿这样那么帅，有没有女生是特别过来，就是想要来找你，然后请你帮她送餐啊，或者是帮她服务啊这样子？女生其实也是有，但是男生偏多。现在男女的市场其实都还蛮庞大的，我们没有去挑选性别，只要是顾客不管男女，我们都很乐意服务。好了，那店长可以麻烦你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个环境吗？没问题，没问题。好，那我们走吧。谢谢。这里很漂亮，我想问一下，这个设计是美式风格吗？美式咖啡厅风格。哦，美式咖啡厅的风格。有我们最新的4090显示卡。4090哎，90哎。那还搭配我们华硕的Fusion 300的耳机。本馆有一个特色，就是我们全部都采用一次性的卫生性耳套。很多人不敢戴那个网咖的耳机，就是因为怕比较不会那么油油的。那左边按摩椅功能的按摩椅，所以有些人上网到一半就睡着了。所以我们这边的座位比较特别，就是有单人座、双人座跟排座。哎，这里要来介绍一下厉害的自助吧喽。我们这一口饮料最特别是都是用纯冬瓜砖去熬煮的，每一个冬瓜茶都要熬至少10分钟以上。对，现滚的哦。那红茶的部分，我们也是用纯二砂糖去滚的，所以每一口红茶至少要焖40分钟。没想到你们还蛮讲究的。咖啡机也蛮特别的，我们咖啡机全部都是用知名品牌的咖啡粉。哇，这里很漂亮哎，这又是完全不同的一区哎，这里比较旅馆，比较旅店哎。对，那这个部分也是。顾虑到顾客想要休息，那所以我们有设立单人、双人跟三人的包厢，还有三人的，对，开轰趴这样子。对，那当然我们这边还是会控管音量。对，里面在唱 KTV， 外面是听得到的吗 ？KTV 声音是传递在麦克风里面，唱歌觉得没有什么自信的人绝对不会尴尬。哇，太棒了！那我们等一下马上去唱唱看。店长，我们不是在网咖吗？我们现在这里是怎么回事？怎么有霓虹灯？我们现在在电竞 K 歌房。太夸张了，这个超好用的。感觉跟钱柜差不多耶，歌里面的歌都是有合法的版权的。华硕的 Fusion 300耳机，它的隔音效果非常好，你只要戴上耳机就会身临其境。这里呢，除了可以唱 KTV 之外啊，这里有20多种的东西可以去做选择哦。首先，我看到了一个10年前我在网咖就会点的东西，就是炒泡面。那是必须，泡面不能错过吧？它有超猛的，它有美式牛小排饭。Oh my god， 厉害的哦！然后还有牛腩饭啊，然后牛肉面、滑蛋牛柳啊，然后照烧鸡腿啊，5根肠旺饭，听起来。太好吃了吧！再点个炒泡面 ，OK？ 哇，这太夸张了吧！现在网咖送餐还用机器人送，而且这样比较有隐私。就如果你在里面做坏坏的事情，会被发现。不要乱教人家，什么意思？完成，拜拜，拜拜，真的拜拜，拜拜。
心完之后呢，先要来做正事了。那我们就来看看这间网咖里面最厉害的电竞区的配备还有设备到底有哪一些。首先最厉害的当然就是显卡啦，是 TUF Gaming RTX 4090，比前一代提升 23% 以上的风量，散热大幅进步，而且有军规等级的电容器，让你可以在105度 C 的环境下执行2万小时，更加耐用。接着呢，看到是萤幕的部分，它是 ROG 的 XG32UQ， 拥有32寸4K UHD 的专业电竞萤幕，更厉害的是拥有160赫兹的更新率以及1毫秒的 GTG 反应时间。再来就是耳机的部分啦，耳机呢是 ROG 的 Fusion 2 300，搭载 HiFi 等级的 ESS 9280四核心 DAC， 提供虚拟7.1的环绕音效，传递浑厚低音与身临其境的音效体验。另外，麦克风具备 AI 降噪功能，可以提供清晰的游戏内语音交流。这个键盘也是超级炫炮的啦 ，TUF Gaming K3 机械式的 RGB 键盘，使用寿命高达5000万次，还有100%反轨键以及指令不冲突的技术，提供回馈感高而且可靠的效能。它连滑鼠都是 ROG 的，这个是 Impact 2。轻量化与双手通用的特性符合人体工学，轴距的按键结构可提供快速的反应及精确的效能，并且带来清晰优异的键击触感。好了，那今天的网咖开箱呢，就差不多这里告一段落了。你不觉得有点颠覆了我们的想象吗？真的是蛮厉害的，而且我尤其真的特别喜欢那个 KTV 的霓虹灯，它整个气氛非常到位。对，其实我大概在10年前呢，是非常喜欢跟一群朋友们，就是揪着，然后去网咖，就是打个游戏之类的。在那个时候，凤山的网咖真的不长这样，烟雾弥漫啊，然后各类的，就是完全没有办法想象10年后凤山的网咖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最后呢，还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消息 ，Apex 呢最近举办了一个大师杯的比赛，然后他9月9号呢在高雄北半球的加仓店有举办一个网咖的练习赛。那详情呢，就请大家持续关注北半球还有大师杯的这个官网喽。好啦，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差不多这里告一段落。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我们就下期见吧，拜拜。